Hello，Hello，hello, 大家晚安。今天要来玩僵尸毁灭工程，我们今天终于要来继续这个警卫的求生了。上个礼拜卡蛋的手扭到嘛，然后就休息了一阵子。虽然现在还没有完全好，但是比较没有之前那么痛。我觉得我应该是可以继续这个系列，希望可以活下去啦。那我们就赶快开始吧。来，我们的阿特，拜托你活下去，我求你。就只求你活下去耶。Hello 啊，我雷卡。安。哦，紧张哦，我们上礼拜好像是要做那个嘛。先喝点东西吧。当水，要做那个防御墙，对。那我做这个很不行啊，我们要稍微改造一下。把这个微波炉放在地上，然后这张桌子就先给它捡起来吧。这桌子就这样子吧。那这个可以装吗？会不会太大？哎，居然可以！微波炉空间刚好可以装一个。啊，我还是要小心一点。我们把上个礼拜啊拿到的这些东西先把它想想看要怎么放吧。哇靠，我的角色想睡觉耶，怎么办？我想可不可以把它放在外面。我把它捡起来吧。欸，为什么捡不起来？哦，对，里面有东西啦，忘记了。我本是想说这边做一个内凹，但是我想说不知道可不可以放在外面，在走廊上这样子可能会比较好吧。对啊，不觉得放走廊比较好吗？那我们可能要先等一下，发生什么事啊？有一个女人呢！操操操操操操！撤撤撤撤撤撤！我靠！你们哪来的啦？躺下啦！阿妈阿公，假赛假赛假赛，躺下！躺下啦，打屁股，打你屁股，还敢这样做坏事？没被警卫打过屁屁是不是？吓死人！从那个地方钻过来，反正还好，刚刚我听到，吓死我，差点以为自己要嗝屁了。快快快快快，放下放下放下！OK， 这样子我们这一块这一侧就做好了，只剩下另外一侧，另外一侧。
我先把破烂纸箱丢冰箱里。啊！吓死人了！突然这样子叫，弄到我了。走开啦，胡渣男啊！胡渣男，胡渣男，还敢吓我，还敢吓我，坏！竟然连内裤都没穿，真没卫生，哼！还敢吓我，内裤都没穿还敢吓人，变态啊！啊 ！Oh my god！走开啦，胡渣男！没内裤，内裤。胡渣男，胡渣男，变态呀！没有那么变态的人，第一次遇到这种事，真变态。吓死我！他以为自己要嗝屁了。好，快点！快快快快快快快！哎、欸，好紧张！然后我希望能拿到别的，但是我只有这个隔板，我们要再去找两个可以卡在这边的家具啊。我记得那边好像有一个咖啡机，一个。希望这边不要有僵尸。没有没有没有，咖啡机咖啡机。我要拿，拜托拜托拜托，不要有僵尸靠近我。没有没有没有，快快快快快，撤撤撤撤撤撤撤。咖啡机、啊，咖啡机摆着。我们去那个商集，去的那个家具行。家具行，我记得那边好多微波炉，好想要拿那边的微波炉。我再拿一个微波炉，这个安全墙就完成了。好紧张哦！沃雷卡说：“你一定在开地图的时候引到太多僵尸到顶楼了。”对啊，真是。一大堆啊，很危险的，顶楼一大堆，这个门都破了，不知道有没有僵尸在这了。我要小心点，小心小心。哎、欸，这里不是家具店，家具店，嗯，确定要从另外一边是不是？天哪，哇，啊，好怕哦！小心小心小心，我真的很小心。啊！家具店在隔壁。啊，那边有僵尸，上集的。OK， 这边是上集，我们已经有清过了，可以。应该没有其他的僵尸在这角落吧？没有，没有，没有，非常好。我真的觉得这些东西可以多搬几个回家，反正它很轻，对不对？快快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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希望不要有僵尸，这些我都要了。咖啡机，这摆一排就是要让我用的啊。哇，还有面包机，好爽！可是很重，这太重了，真的，重死人！快点，我的腰要断了，我的腰，我的腰啊，不行，行不行？我们要赶快离开这个地方，回到基地那里。好喘哦，怎么办呢？快快快，我们！快去快回，就是赶快回去休息。天哪，真不希望有僵尸遇到我。我现在又累又，反正什么负面状态都在身上，而且非常的重，有点太贪心了，真的是。我到底要不要先把东西卸货好了？先卸货，先卸货。我是不能冒险，你知道吗？一不小心被自己给撞死。蛮危险的，丢进去。
我可以这样子重量比较轻一点。嘿，可以，小心点。接下来我们把这个咖啡机丢下去，这样子我们的防御墙就完成了，非常好，各位，我们的防御墙很完整了。然后我的冰箱里面一堆食物，不是，冰箱可以移开了，终于可以有一个安全的地方睡觉了，再也不用担心睡到一半会有僵尸可能闯入。有一个安全地方可以休息，在这世界末日真的很棒。我干嘛放下了？哎呦，我们要放到别的地方，我们把这个冰箱丢到这里吧，直接放这里。啊，重死我了，这是，我要被它压扁，冰到冷冻库里面。这是目前我身上唯一剩下的。都有食物了，要好好的珍惜，慢慢吃。嘿，飞行熊猫，恭喜主播的手康复了。飞行熊猫说：“竟然 YT 没有通知，可恶！都是这样啊。之前就有观众跟我讲说，为什么你的芯片都没有通知我这样子？”那我也不知道，所以现在卡丹都有经营不同的社群，就是有新的直播或是影片，我都会发文，这样子就可以让有关注社群的观众，就算没有 YouTube 的通知，也可以知道我的动态这样子。嗯，所以说大家也可以去关注一下我的 Facebook、推特或是其他社群 ，Facebook 跟推特都会发文。好 ，OK， 我们现在这个地方已经完整了。我想应该要先睡个觉，对，先睡个觉。哦，这个现在是冷冻的，早上起来就刚好解冻，非常完整。也在这个椅子上，保佑我不要落枕，因为太过疼痛不能睡觉了哟。大哥，你已经累成这样了，怎么办呢？哎呀，疼痛！对哦，我突然想到一件事，我们可以用那个睡觉法。好，虽然说有点卑鄙，但是我现在就是警员的上帝，我们就来用那一招吧。登出登入睡觉法。飞行熊猫说手段休息要两周，那腰段需要几周？那我就不清楚。我的手是还没有完全好，还是会有点痛，但是没有那么严重。嗯，至少不会像上周一样那么痛了，已经很不错了。对，好，那我们就准备喽。刚刚就稍微让你们看一下我有用什么模组了，就是刚才那些。有启用的都是，嗯，因为上集已经解说过，我就不解说了。因为我直播完还是有一观众在问我，你知道吗？好啦，就直接看那个名字，上面有启用就都是，知道吗？嗯，这个礼拜懒得解说，我原本每一集都会解说。但是之后有观众说，每集都解说上集都已经听过了，你就让那些不知就是问的观众到上集看就好了。然后就想说啊，好吧，那就不用每集都解说一样东西。对，好啊，我刚才聊天忘记了啦哟，疼痛感又出来了啦，聊天聊到忘记了，哇塞，再来一次，刚那不算。我是手速不够快、欸，可恶！手速都那样训练呢，平常都很少在练手。再来一次，
不晓得这百货公司有几只僵尸，该不会有1000多只吧？还是2-3千？这么大一间建筑物，哎，恐怖！我都平常都很少在练手，手速都不够。之前看就是有一些人玩那种音乐游戏，手都快到不行呢，到底是怎么练的？手眼都很快。我觉得已经是超级人类的那种地步了啊！太过恐慌无法睡觉啊，妈的！对了，我各种，那只能抽烟了。一死人，我恐慌了，怎么办？有点想哭，你看。我这角色有点想哭，我们再来一次，再来一次。现在已经没有恐慌，我已经抽秧了，抽秧了。对，可以，我们再来一次。瑞德说，每次登出登入都有几率触发 bug， 把整个区域内的僵尸消掉。啊，真的假的 ？Hello， 王秋涵，你好。对对对对，会员的贴图是卡蛋画的哦。就是这些猫咪，嗯，除了那个 Q 版的图案，Q 版的卡蛋人物的图案，其他那个猫咪的部分，还有皇冠，还跟熊熊都是卡蛋画的。原本是有请绘师画，可是绘师还要等一段时间，绘师比较忙，而且我就想说等不及，对，就是自己画这样子，用自己画的。所以不能让门没有贴图可以用，知道吗 ？Hello， 黄仲辉。皇冠左边那个人像是请一个绘师画，其他都是我画的。耶、yeah ！等到之后绘师画的图好了，就会把这些贴图再换掉，换成绘师画的。睡觉，睡觉，睡觉，睡！哦，漂亮！登录马上睡觉。哎、欸、嘿，计划通。熬夜。熊猫说：“我也是乱乱画。”哦。我们来吃点东西吧，吃，填饱肚子啊，让伤口快点好。现在已经只是很痛的状况，应该是一段时间就会恢复了。我想一件事情，就是有点想要把这一块变大啊！那边有个洋葱头啦，吓死人哦！头发那么少，还敢做坏事啊，大哥！头发那么少还敢做坏事啊？啊，走开啦，口臭大哥，走开，好臭，便便女，啊，变态，这边火，我觉得我们可以去一下那个办公室啊，那边有个光头啊，没有，不是光头，白发女啊。我还以为是光头，因为它是白的，还以为是没头发的部分。天哪！躺下啦，阿妈，阿妈，啊，怎么推不倒啊？你怎么那么有力啊？吓死人！腰力这么好，吃我臭脚，吃我臭脚，多年没洗的脚，很香吧？小心，要小心这里。可以，这里没有僵尸。好暗哦，这里。等一下，这里会不会太暗了？啊，有个女人呢、啊，
救命啊！救命！太暗了，因为现在是三点的关系，太暗了。要等到六点比较亮，我们先清一下这边僵尸。过来啦，阿嬷 ！Oh my god， 白鼻心，躺下啦！假赛，假赛！过来啊，过来啊！啊，竟然不敢过来！啊！骗我，骗我靠近哎、欸！果然是狐狸，就奸诈哎、欸，好奸诈的家伙！阿妈嘞，骗子，骗子，还敢骗我，吃我臭脚，假赛了！对啊，那间居然没开灯，暗死人。灯在哪里了？算了算了，我们不用开，我们不用开，东西搬搬就走。走人，走人。暗死人那个地方到底？我要扩展我的国土。扩展我的国土，哇，那边有点，不知道可不可以试试看好。OK， 这边围起来，然后那边也围起来，这样子我这边的空间都可以移动，变成我一个对比较大的地方。没有听到什么奇怪的声音吗？我好像有听到啊，那边有一个女人呐、啊！啊啊！你没有听到那个男人在叫吗？吓死人了！恐怖哦！他可能被吃掉了。吓死我了！那什么鬼音效啊？吓死人！到底真的很过分呢、欸。知道我很怕啦，还在那样子，我都知道他在那边，然后那个声音还会吓到我。哇，潜行耶！这样是在左边是不是？那家伙去哪里了？先放这。OK OK， 这样子我这边就又安全了。刚那个是去哪里了？那个阿嬷，那死人那家伙，不知道去哪哎、欸。我们再拿两个家具过去。
你在另外一边。我不是还有一个那个吗？哦，在那啦。在微波炉里，我想说怎么不见了？对，有一个咖啡机。哦，天哪！不行不行啊，果然还是受伤了，堆伤口，你知道吗？被自己这样子弄伤，我就硬要过啊，讲不听呢。可以可以可以，我们赶快把东西放下，趁别的僵尸发现我之前，赶快放。啊，走进来一点，快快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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快啦！你的手很慢呢，大哥手速太慢了，这样真的不行哎，手速那么慢。刚那只僵尸到底去哪里了？不见了耶。那是跑到另外一边，对不对？嗯，如果真的想要来这边的话，还是就是可以从这里来。好，可以，我们的国土变得大了一点了。我接下来是，其实我是有点想要把国土扩展到这边，但不知道会不会有点太贪心，因为我想说，万一僵尸突然一大堆，然后我只有这边跟这边可以跑嘛。如果说两边都有的话，我要怎么逃也是一个问题。所以我的最理想是这边这一块用个无敌墙，然后这边这一块也用个无敌墙，这样子我就三条路可以走。这边门是不可能，因为这边门。你不知道跳出去是什么吗？万一跳出去就跳到尸群里，这是很危险。所以我是希望能有比较宽广的地方可以逃跑。这边跟这边，我还需要几个东西。一二三四五，还要五个隔板，五个隔板，五个家具。看一下你们留言，按一下暂停，再看。沃雷卡说：“升冠机是看不可移动的物件，围起来就不会升了。正确来说是不可穿透的物件，例如箱子、冰箱、墙壁。”平底锅说：“原来大富翁占地为王，围起来就不会升僵尸，蛮爽的。”布雷卡说：“外国人有试过把整张地图用木围墙挡起来，整个肯塔基州都不会升。哇，整个外围要围起来要花很多时间吧？”平底锅说：“机制有改，只要隔板围栏那边建起来，至少25格以上会有升怪压制。之前改版有动到这个部分。”飞行熊猫说：“是那个坐很长天梯，然后拿着双大包包在跑步的那部影片吗？”哇，很不容易耶，用这样盖这么多的话，好啊。我现在背包里面，我拿一下那个东西哈，垃圾桶。纸箱，这里啊。
我只剩下两个这种东西，所以要的话也不可能，不可能弄那个。顶多我只能把这个隔板移到这边，让我的国土变大一点。好吧，可以这样啊。嗯，我们再移吧。反正现在应该僵尸比较不会听到我吧，如果会听到的话早就出现了，对吧？对啊，如果会听到的话刚刚早就出现了，我都在这边走那么久。我好像听到怪怪的声音，快快快快快快放下，快放下！我听到敲东西的声音了，好恐怖！有啦有啦，你们刚刚有听到吗？好了，我们准备好了，我这边都弄好了，那边也都围起来了。哦，那边都围起来了，应该都算安全，稍微巡视一下，巡逻一下。刚前面遇到那只狼啊，不知道跑去哪里，我在想它可能跳到外面去，而且刚好围起来这边又有一个饮水机，我就不用担心水的问题了，有两台饮水机，超赞的。顺便来看一下这里面有什么好了，好像没有什么，我们稍微撕点衣服，万一之后受伤还可以治疗。看一下你们的留言，我只听到卡蛋的讲话声，你们没有听到游戏的声音吗？游戏的背景音乐啊，没有吗？有听到撕衣服的声音，那就是有背景音乐了，比较小声而已，吓我一跳，想说没有背景音乐怎么办，只听到吓人的音效，还是有背景音乐的啦，其他的偏小声，稍微调一下好了，怕你们觉得没有音乐很无聊。啊，我都已经调那么大声了，你看惊吓效果音可以再小声一点哦，但我觉得有惊吓的声音玩起来比较刺激的。我就不知道为什么蛮喜欢那种被吓的感觉，就觉得有一种被吓的瞬间有一种心痒痒的氛围的。我可能真的是很爱被吓这样子。我们先从这边走出去看看吧，来看一下。你要不要先吃点东西？嘴馋应该还好，不要嘴馋就吃东西，不然的话很容易发胖，胖死。先稍微逛一下，好可怕！你看楼下都破了。这里是那个啦。白鼻星，白鼻星女，白鼻星女，加赛，加赛，加赛，六号鞋，啊，手套男，白手套，白手套协会，哇塞，真变态，这些变态，变态啊，戴手套还敢来啊，
啊，戴手套还敢来？手套，脏。哇，保养技能，漂亮。我推倒你，我打你，打，臭，臭，变态，变态，踩你蛋蛋，哇，一踩就破，啪。蛋蛋怎么那么脆弱？哼，难怪戴白手套，就是要保护你的蛋蛋啊。可以，三只，今天的三只僵尸。哇，这里真的很多耶，好想带回家、哦。我们带一下吧。为什么要翻过来才弄？这家伙到底是怎么搞的？有什么问题吗？不能从另外一边翻吗？这间真的没灯哦！哦，看到，你看，那灯居然藏在这种奇葩地方哦，亮多了。太好了。啊，太重了，怎么办？会不会害自己死掉啊 ？OK OK， 那边僵尸没发现我，都没发现。我们慢慢走就好了，不要用跑的，不要发出那种声音，危险的声音。这围起来，好重哦！耶，哦耶，漂亮。但很重，但是这边我们都围起来。虽然说。家具不够，但是这样的围起来对我来说也有好处。僵尸翻过来，我就直接把它打爆，啪！这边也可以围，都围，嗯，可以。我觉得我可能要先稍微让他吃点东西。啊，这家伙忧郁值越来越高，我也没有办法帮你解决啊，大哥。啊，刚才那边好像有一本杂志，是不是？突然想到，我们去读一下杂志。书柜里面的杂志，有有有，在这里，漂亮。然后再抽一根羊。保全没背包是个问题。连腰包都没有哎，可怜的保全，不知道你有没有机会找到嘞？那腰包，我连个背包都没有呢。不，变质了。等一下，为什么这个没有冷冻啊？那在外面它不算电器吗？在这里不算吗？因为在这里算了，因为 我如果要的话，真的可能放在这边会比较好。我靠，居然坏了一个食物，这个变质还是可以吃啊，就是不想，不行不行，会有无聊，那心情不好，不要乱吃，带来落塞。那就可以，哎、欸，对耶，我以为那边也算室内，结果刚刚那边不算，还要有及早发现，不然的话这些东西又坏光光。
还好刚刚回来这边，想说要吃点东西，不然就岔塞了。我天哪，像绷带，我们来处理一下这些伤口吧。OK， 只剩下两个伤口了，太好了，颈部受伤，天哪！看一下你们留言。平底锅说，正常人能抽烟，但不要抽太多，大概一两包，恶心就不会高到扣血或影响。真的，我这个角色是有那个啦，老烟枪。警卫不是都会抽吗？都会抽烟啊，都会的。喝半箱，耶、yeah, ！吃饭吃饭，走。我想要回到刚才那个厨房的那边，拿一下平底锅那一类的东西当武器。毕竟我现在也只有一个警棍，长期下来真是蛮危险的，只有一把武器，不太乐观了。这武器不知道什么时候会坏掉，我看快坏了。那为什么我身上会有一个坏掉的鞋子啊？这该不会是我身？为什么要带个坏掉的鞋子在身上？什么时候带到身上我都不知道。这边很多衣服可以撕，到时候都可以撕破。我真的不敢跑。只能潜行走路。OK， 这边暂时都还算安全。平底锅跟煎锅都是好东西。我以前新手的时候最喜欢用的就是平底锅，战斗超棒，煎锅也不错。还没有多的啊，平底锅，碗要带一个啦。这个碗很好用，不要小看碗。这边也有好多东西哦，哇，还有电池，带一下。等一下，这里微波炉放在这里面可以吗？还有这种事吗？大哥，微波炉一般不是都放在另外一个地方的吗？这里的柜子都干了，都没东西。不会吧？屋子内就只有就这么少，好吧？有总比没有好，对吧？我们就先把平底锅放在背后，万一待会我的警棍坏了，直接按数字一，就直接把平底锅从背后抽出来，就像抽武士刀一样。只是我这把武士刀是圆的，还会有锅子的声音吗？锵！我被坑了。对啊，为什么打的时候不会有那种锵的清脆声响？不知道十二版本会不会追加？对吧？如果有追加的话，当然会比较好了。生动。喂。我稍微把这个丢进来吧。所有东西丢进来。我居然拿两个碗哦，拿一个就够了吧。好，走，我们继续。继续冒险。喂，来了来了，看到了看到了。哇靠，这小姐脸上都是番茄酱，这是什么？僵尸时尚吗？哇靠！哇靠！你怎么那么硬啊？哇靠！这个番茄酱是防护罩是不是？踩都踩不破，头好硬啊！让我看一下那边，
哇，很多哎！我想要不要回到上面那边弄食物？因为我想我的食物应该很快就用了。哎，那边是餐饮店哎，那我们过去看看好了。哦，有点几只四只，要不要利用这个刚盖出来的东西来打僵尸？我觉得可以试试看，祝我成功。希望我来得及踩啦，会不会踩不死？然后一大堆，因为我的体态跟力量还不太够哎。OK，有踩掉，还好他们速度没有那么快。啊，不是刚好几只，我是有两只。发生什么事？大哥、大姐，俺们这边发呆，我在这里等你们呢。到底假赛啦，让我等那么久，我踩你蛋蛋，我踩爆蛋，让你知道我厉害啊！不要小看我，踩了好几个蛋，人称江湖界的爆蛋王。每一只僵尸的蛋蛋都不能逃过我的脚掌。大哥，大哥，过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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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！我踩头好了，不要踩蛋，哼！我踩不断真难踩啊，大哥！开始踩，哇，有直升机的声音呢，不错哦。我在室内应该直升机不会知道我在这吧？我在室内耶。等一下，我不能出去外面，要不然僵尸会知道我在这里，对不对？我想要休息，还要去别的地方找椅子坐吗？天哪，哪里有椅子啊？我需要椅子。办公室吗？对，办公室那里有椅子。诶，这里有椅子，这个有看到了椅子，然后坐一下。怎么了啦？我该不会没鞋子吧？我鞋子是坏了。我鞋子坏了，难怪受伤。天哪，踩到东西啊！白痴哦！啊！被自己蠢死了，鞋子，白痴哦！我以为我穿鞋，你知道吗？没注意到，哎，太白痴了。诶，黑色的啊，踩到玻璃，被自己蠢死，原本不会死，哎呦！啊，过了一个礼拜都忘记自己穿的是什么鞋，你知道吗？哎呦哎呦呦呦呦呀，好可惜呀！真的好可惜，还好我有备份档案，我有备份档案。哎呦，要重来了吗？太白痴。没有，我刚刚看了一下，看了一下是我那个。刚刚原来我背包的那个坏掉的鞋子是我的鞋子，
天哪，我都不知道耶，过了一个礼拜都忘记了。阿彻几世，我已经忘记是几世了，可惜了阿彻。我们的任务就这样子被中断了。可怜的阿彻，那今天对要从头开始，虽然我有备份，但是这个这个目标就是死掉就要全部重来，所以也不能从那个备份的开始，可惜就搞抱歉。我刚刚应该要换鞋子，下次要谨慎点，就发现自己的背包没有一个坏掉的鞋子的时候，就要想到，欸，是我的鞋子坏掉，要赶快拿一双其他僵尸身上的鞋子来穿。我刚刚如果没有那样子，没有注意到的话，就不会死。但是，哎呀，气死了。可恶！哎呦，好可惜哟，全部重来，再来一次吗？好不容易到这了。全部重来，没关系，我们已经有经验了，你知道，有经验了，多死几次就有多次经验，对吧？下次就不会再因为同件事情而死。我第一次因为这种鞋子的问题被自己蠢死，太蠢了，怎么那么蠢啊？蠢到不行。删除，再见阿彻，阿彻，嗯，哦，这是上次的档案是不是？所以我只剩下这个档案是那个的，是那个没有玩过的进度。啊，还有这个，这个也是还没玩过。我们还有两次机会，今天这两个阿彻如果死了，我们今天就先。玩到这边，来吧，重来！我们现在要开始上次那个打很久僵尸的那个事情，开场就要这边打僵尸，打到很久，对。好，我们先喝水啊，有喝水了。看一下有什么武器，垃圾桶搬下去了。这个都拿起来。快快快快快！然后快点到楼下。天哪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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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
你有听到吗？哦，好可怕！啊！OK，我东西都弄好了，警棍拿在手上。这枪我不要了啦，谁要枪啊？吓死人了！那这东西会死人。破了破了。躲起来，躲起来！过来，过来！躺下啦，哇塞！躺下，头发那么少还敢做坏事？头发那么少还敢做坏事？做坏事！臭坏蛋！臭坏蛋！臭坏蛋！过来了，不要在那边敲了，你这样害其他僵尸听到我了。过来，过来，过来，躺下，躺下，大哥，躺下。哇啊，头发好少哦，怎么那么少？头发那么少还敢做，头发那么少还敢做坏事，臭坏蛋。过来，过来，过来，过来！还在看呢、啊，过来了，看哪里、啊？我在这。我踩爆你蛋蛋，踩爆你蛋蛋！谁让你来敲我家门？我踩！这男的铁蛋怎么那么硬啊？都踩不破。我的鞋子是什么鞋啊？这种鞋跑不快、欸，我要换一个布鞋。运动鞋跑得比较快，你要穿这种鞋啊。我已经知道为什么刚踩人的时候很不痛，可能很大原因是因为我没穿鞋嘛，有这个原因吗？然后还有加上没有力气。过来，过来，过来，大哥，我在这哦。啊，还用这个声音在那里吓我！我操 ！Oh my god， 这大姐头，不要这样，有话好好说。妈妈，你力气好大哦！妈妈，力气怎么那么大？妈妈这样子不行哎。声东击西打法，我们就这慢慢来。还不来？来了来了，头发啊！你的头发怎么那么多？头发那么多还敢做坏事啊？走开啦，走开！头发那么多还敢做坏事啊？坏蛋，坏蛋！我操！头发那么多，变态啊！
我只能这样子慢慢打，我怕太多只会死人。慢慢吸引过来，不要在那边玩门啊，变态哦！怎么用那种动作来摸门？走开，阿玛！过来，过来，过来！我身为管理员要维持秩序，怎么可以让你们这样子摸我们家里的门啊？变态啊！竟然意淫我们家门，发胶还喷那么多，发胶喷到那么多，恨天高发心。刚才好像有另外一只在这里，啊，就在那里啦，马尾女。哎，我怎么？我刚泪隔在那里，吓死人，好恐怖哦，动不了，你知道吗？他刚刚这边一直重播，吓死人。这是前进又倒带的那种状况。这些僵尸身上没什么好东西，烂头。还有我想要戴个牛仔帽，缓和一下我的心情。紧张的心，又有僵尸，小心小心，我们一只一只处理，让你们陪他们呢、啊。下地狱吧，想咬我、啊、去咬大便了、啊，变态啊！我在这，我在这，过来过来，浣熊大哥，过来，在那里。速度那么慢，浣熊大哥过来，你要去哪里啊？啊！我踩鸡鸡，踩你鸡鸡，不错吧？泰式按摩，快点过来，僵尸！警员本领来喽，嗯。天哪，我好渴！那角色口渴了。真危险啊，真的是。看下面的留言。平底锅说：“头发多也不行，头发少也不行。”熊猫说：“刚刚听到衣服被咬，没有，刚好像leg。”平底锅说：“门跟窗户对僵尸有吸引力，没看到你，他就会去玩窗户或是玩门。”对啊，真的很变态，怎么那么喜欢玩门？那么爱玩门？嗯，我。我口好渴，怎么办？上次我们玩的时候是玩到人物渴到已经在撩血了，才离开这个地方。啊！你在怎么从那里来啊，大？吓死我了！阿嬷嘞，香菇女，香菇头啊，香菇头还敢出来啊，香菇头还敢出来，坏坏蛋，竟敢暗算我，从后面来，变态哎！我这个人是不太喜欢从后面的哦，这种行为，要来就从正面来。不要从后面暗算我，阴险狡诈，阴险的僵尸啊，阴险，变态啊！哦，有杂志，漂亮。
快快快快快快，躲起来躲起来！哇，先稍微坐着休息一下。哦，坐在这上面好危险。来了来了来了！我靠，阿嬤，你身上有眼镜呢，我正好是近视，需要眼镜。你刚好来送暖是不是？过来过来过来，过来送眼镜来了。躺下，你们两个来围攻我是怎么一回事啊？哇，这个人力气好大，力气那么大，力气那么大。躺下，躺下，不准起来，不准起来，真是变态啊！眼镜在哪里？我需要眼镜。我近视啊，看不清楚。僵尸来送呢，眼镜不知道去哪里。啊，好丑哦！好了，不得不戴。还有手表，撕破这个，万一我受伤了，还可以用。戴在左手，可以。太好了。有眼镜之后，我也看得比较清楚，视线范围比较广。快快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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先躲起来，一次引个一两只，慢慢清。啊！来了来了来了，过来了！敲窗户是要死哦！不要再敲了，大哥！你这样敲会害我被听到啊！可恶！我踩你！我踩！我踩！臭大哥！想害我，窗户都被你敲破，那一大群冲进来，我就撞死。快快快快快快！我为什么觉得我的眼睛还是看不清楚？是因为帽子的关系吗？还是眼睛没有度数？那我已经戴眼镜了。啊！冲来了，虎男，假赛了，躺下，喝尿了，喝尿，臭僵尸。不行了，我怕太多只待会过来会死人，还是引过来这边打。这可是路易维尔四哎，一不小心太多只我就死定了。轻巧，不错。没了吗？都清干净了是不是？这边都好了吗？OK， 这边都安全了。我想应该是可以了吧？不知道会不会有点危险？
移出碎玻璃，看看会不会引一些进来。抽个秧啊。抽个秧。OK， 我们稍微让他休息一下，刚才已经累坏了。OK， 你休息。这只状况还好吧？可以啦，满的，全绿，不错不错。OK， 没有僵尸到后面，我觉得我们应该可以离开这了。我稍微再确认一下啊。我靠，不行耶，欸，好多哦。吓死，他们刚没看到我吧？啊，好多哦。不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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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还是要慢慢吸引过来，慢慢清理。我记得上集我们好像清到走出来外面都没什么僵尸。好多哦，吓死人了。慢慢吸引过来。没来吗？要不要直接冲啊？看一下你们留言。你吸引范围不到那里，不要让他们看到之后引一只。哇，好多哦，天哪。才扁了。哦，快点喝水。也不知道有几只。躺下啦，不要以为自己的发型弄成卓别林我就会原谅你。吓死我了。渣男呢，欸？吓死人！起来就是很危险的存在。
我靠！她的嘴巴怎么看起来那么像屁股啊？这女的，走开啦！屁股嘴巴，变态啊！不可以人身攻击而已，以上纯属节目效果啊！原型兔哎，头发那么少还敢做什么？头发那么少还敢做坏事？变态啊！我不想戴这么丑的眼镜哎，有没有别的眼镜？有黑框，拽，再也不用戴那种丑眼镜，难看。不愧是眼镜行，眼镜就是多。喝一下水。随时补水。我要把这个搬走。搬到这里。我想喝就喝。不要给我弄坏啊！不要乱玩饮水机，浪费水的家伙，气死人！差点给我弄坏哎！不知道那个东西对我来说很重要吗，大哥？大哥，我靠！我刚没踩到他，躺下，给你闻我臭脚，给你闻我臭脚。请问来逛百货公司的人都不穿内裤，是他们的特殊癖好吗？有钱人的世界我真的不了解，百货公司应该大多都有钱人吧？为什么不穿内裤？是崇尚那种垂坠感吗？过来，大哥，躺下啦。不踩，看一下身上有什么？哦，有相机。对，你看这些有钱人都不穿内裤，有什么问题吗？看一下你们留言。原本山说百货公司有冷气不穿比较舒服哦，通风的那种概念吗？也是啦，散热也是蛮重要的。哇哦，越来越多嘞！躺下嘛，躺下。站起来，大姐，吓死我了！躺下，我靠！啊，不要，走开啦，子玉女，变态哎！你肩膀上插那个什么？来看看，新式针灸吗？叉子，竟然放那个叉子在身上。中医按摩的部分，好、哦。喝水，这些僵尸身上都没带什么值钱物品，哼。休息一下，我真的怕我太喘，体力很重要啊。我觉得我真的要想办法去那个办公室那边。还有左边那个，我靠！躺下了，躺下，
臭僵尸，臭僵尸，可以。哇，还有好多哦！天哪，对面一大堆，到底怎么玩？到底我要怎么玩？到底？过来过来，躺下嘛，躺下嘛，不准起来，不准起来啊，还敢起来啊，躺下啊，力气怎么那么大啊嘛，平常都有在练举重是不是，变成僵尸之后也不用练举重了，大姐啊，他们身上没什么好东西，有钱人身上都不带食物，他们想说啊，反正身上都有钱，想吃就买啊。可恶，我的饱食度越来越低，不太妙。过来，躺下，大哥，我踩踩哦。手有点痛，等一下休息一下，稍微看一下你们的留言。蛇网大叔说，我也常用保安来开局。平底锅说，那个针灸如果是小刀下去，什么病都没有了，投胎嘛，建厂投胎。哦，好多哦。轻巧。哇，推倒了。大哥，不要小看我啊！没被男人推倒啊，哼，加赛了！太好，我们已经到办公室。可是这四周有很多僵尸，哇靠，那边也一大堆，潜伏一大堆僵尸，我真的要很小心，不能太快前进，等他们过来好了。哇，你们两个也靠太近了吧，这样子我很难推倒你们。先踩扁一个，再踩扁一个，不踩，臭僵尸啊。走开啦。啊，不要咬我，变态啊。咬大便来咬，大叔，大叔，不准咬，不准咬！啊，那吃我的臭脚，看你怎么办！我的天哪，越来越多僵尸！他们都一直发现我，怎么办呢？好可怕哦！一只只走上来，哎，到底是排队要去干嘛吗？什么野餐是不是？好康到香堡，这边有活人，赶快来吃！呀塞啊，想吃我的肉！靠靠靠靠靠靠靠！人形秃大哥，走开啊！秃头还敢做坏事啊！我靠！撤撤撤撤撤！
啊，阿嬷咧，阿嬷不要咬我，阿嬷不要。大野狼，啊，头发好少，我不想被它咬。秃头，秃头还敢做坏事啊？撤回眼镜行。眼镜行是我的宝地，我们先喝点水啊，肚子饿了不能连水都没有补充。我、哦、靠，那两个在那边玩窗户，躺下嘛，先处理一个，可以一只打带跑，不要弄我的东西。臭男子，臭男子，没鸡鸡啊！欺负我啊！欺负狗狗！我踩爆你蛋蛋！我踩爆你蛋蛋！敢弄我的饮水机啊！啊，阿嬷，你怎么爬起来了？阿嬷不要！阿嬷不要！我踩，不准起来！臭阿嬷，坏蛋！坏蛋，好喘哦，好喘啊！赶快回去休息一下。啊、哦，好险，有休息。现在只是饱食度有问题而已，除了饱食度之外的状况都还 OK。没关系，我就是要放那个饮水机，放在这边比较好喝了。我靠，对面那些僵尸不知道会不会发现我？可恶，我想要一个安全基地这么难，不完成我的愿望。不知道办公室那里状况如何，我想知道。我真的很想要搬东西。三，两只 ，OK， 好像还可以。吓死了！又口渴了，大哥，不要那么容易口渴嘛。等一下，那光头是发现我了。光头发现我了，你想要变秃头之后也变强了、啊？不要，我不要，我不要被光头咬！我靠，这光头头上放了一个不知道什么装饰品，剪刀是不是？时尚哦，末日时尚。来不及，来不及，来不及。他想摸我脚，躺下了。天哪，我开始想睡觉，怎么办？这里，
喝一口水压压惊。我靠，这大哥，不准起来啊！躺下，躺下。不要在那边玩墙啊！玩大便啊玩！想踩我，想抓我脚，没门儿！我靠！那只僵尸走进去干嘛？惨了，我现在炸飞！他坐着一下。我刚刚有没有想要进去里面坐着休息？但是现在不行。那只僵尸跑进去。现在很棘手，我现在想睡觉，肚子饿又喘，状况很不好。我有点想要进去这边这间睡觉。过来啊！还不出来？来来来，看到了，进来啊！阿妈的，吓死了，跑不动了，真的不行。睡。啊，终于睡上一觉，至少解决了我想睡觉的部分，可以。我现在很焦虑，而且非常饥饿，这状况不是很好。现在我突然觉得好像可以把这边当成基地，因为这边只有两扇，比刚才那边还要安全。我们搬一下。这边到底有几只僵尸？我有点好奇。阿嬷嘞，还敢敲，在那里敲，这种恶邻居就是要惩罚一下，你知道吗？
OK， 我们现在只要找到两个家具，就可以把这边变成安全空间了。只是这边要担心出门的时候，有可能出去外面有一大群僵尸在我家门口就是了。好，我们现在马上就陆续的前往那个家具店吧。哦，灯在那里，我们去开个灯。我不想在这种黑暗的地方打僵尸，吓死人哦。开到灯了，过来啊，过来啊，我唔惊你啦，吃屎啦！阿妈嘞，躺下，阿妈，吃屎！啊，差点被他咬，变态啦！吃屎躺下，屎都没吃到还敢爬起来啊？就是要请你吃的，啊，躺下。臭僵尸，臭僵尸！啊啊！有人在敲东西。我靠！敲好大力哦！不要敲啦，过来啦，过来啦！敲什么啊嘛？敲大便啊！敲敲什么敲？不要这样敲。你这样害我都被听到啊！不要再敲了，大姐，大姐，我们百货公司也是有百货公司秩序的，不是这样子随便都可以让你敲我们的窗好吗？啊！我靠，吓死我了！怎么突然爬出来一只啊？童心未泯也不是这样吧？以为窗户溜滑梯哦，吓死人！快快快快快快！我们的家具，烤面包机。会不会太重？我觉得放地上太重，带这样就够了。不要贪心，我真的不要贪心。人不可以贪，你知道吗？我靠！你没有看到吗？好多只！天哪，我可以躲在这后面吗？不行耶，躲不了。天哪，这太多只了。太危险了，太危险了！啊！快快快快快！快快快快！放下了。快快快快快！我放下了，我放下了，应该是安全了吧？有吧有吧，安全了吧？我做成功吧？有啦，做成功了！啊，我在这里，进不来。哦，喝个水好了，好悠闲哦。你们就在外面吧。好棒！要打回办公室打。我们从这边绕过去吧。啊，安全多了，真的是哦。我觉得这种中间的空间。就可以当做好几个基地，这边不是也有空间，也都可以当基地用。哇哦，那这种的，
怎么还不来啊，大哥？不来啊，这边还要我请你哦。一只可以。吓我一跳！突然冲出来，而且我好像不小心按到右键，手残。这边有一只，只有一只，给处理一下吧。我靠，发呆嘞！待救不待救不，我刚刚想到后面有声音，你知道吗？这里面是没食物啊，我真的很需要食物诶。前面那边，哦，那群不见了。我在想，要不要再去拿一下那个？我觉得我可以再……收集一些那个……哦，不。慢慢来。慢慢处理。这不是一天两天就可以解决的。来，过来，过来。一直处理的，不要急啊，不要急，我们要慢慢来。躺下，没被男人推倒啊，大哥。吃我脚趾，吃我脚趾啊，加塞啊，臭僵尸，坏蛋。敢咬我啊！想咬我啊！好多、哦，我真的觉得我要到对面去弄食物了，再不弄真的不行哎。但是这种状况我是不敢，太危险了。嗯，汤。看到绿色内裤，好多！我现在饥饿度越来越高，越来越危险。哎，大哥，我在这。哇，你们两个人靠太近了吧？这样我很难打哎、欸，太近了。这角度很难打，你知道吗？Oh my god！不行不行，撤退撤退。OK，这边没问题。我想着稍微看一下。吓死人了！你们两个，我想说你们到底在哪里耶？这两只怎么力气那么大？推不倒哎！我靠！谁让门不让我推倒？谁让门不让我推倒？两个一起攻个，二打一，变态啊！欺负狗狗，I got you，我永远记住你们。哎呦，我刚用跑的，没有潜行。
休息一下，可以。我觉得我要先回到基地那边喝点水，现在很渴。啊，真的需要食物，非常需要。我觉得我这边这块也是要弄成一个基地，至少再拿到三个隔板吧，然后跟两个家具把这个门口堵起来。隔板还要到那边呢，还有两个家具，不容易。刚刚那边一大堆僵尸。哎，狗狗，哎，狗狗。那僵尸身上没什么值钱的东西，都是金戒指，没屁用。快快快快快！不要，大姐，不要这样子，我们好好谈好吗？我是来这边搬个东西的，不要那么小气，让我搬个，搬两三个就好了，对吧？我不贪心呐，我这个人是不贪心的哦。啊，这样就够了。哇，有点重，躺下啦。哦，重力加速度，重力加速度，现在背包很重，还敢挑战我的重量？自由肉体不是在开玩笑的，知道吗？我靠！天哪！OK， 可以了。我现在再拿两个家具过来就可以把这边弄成无敌墙。乱弹阿翔啊，敢来欺负我啊！哇，你怎么下体弄了一个不知道什么的？叉子，这也是针灸的手法吗？神奇，壮阳的部分吗？遵循古法。我来看一下你们的东西，没什么好东西。哼，我靠！秃头大哥，啊！不要，大哥不要，不行这样子。我们有话好好说，我们有话好好说，不要这样子。头发好少哦，看正面都看不出来，原来你的头顶已经地中海的部分了。地中海的力气怎么那么大？真不敢相信，那难道就是变光头的代价吗？像一拳超人一样。头发变少就变强，我靠，厨师，你是？不准！哇，厨师大哥，这帽子让我有点想戴戴看哦，不错吧？
哦，瞬间变成厨师，会下厨的警卫没看过吧？圣剑，很不错。居然终于有看到有穿内裤，而且这颜色是我喜欢的，我要穿。我在等，想说看什么时候会出现那个红色或是蓝色的，我要穿了。这样穿起来就觉得自己好像是幸运，很幸运。红色，哦，吓我一跳哎！啊，不要踩，我踩不准。越多僵尸，我还能走多远呢、啊？好喘哦，开始喘了，真的要回家休息一下。天哪，后面应该没有僵尸。对，我再撑一下吧。过来过来，后面应该没有 ，OK， 只剩前面有而已。躺下，臭大哥！让你闻我脚臭，让你闻我脚臭，看你们身上有什么好东西没有？这些人身上都没有东西。哦，喝点水吧。舒服，然后我们再坐在椅子上面舒舒服服的休息，可以啊，再抽个烟，降低我的那个激动，我已经压力值越来越高了。不要不要穿围裙，这样会挡住我的裤子。等一下，什么声音呢？没有听到吗？从哪里来的？哦，直接钻到我的基地里，臭家伙！因为厨师啊，厨师身上都不带食物，真的很伤心。哦，有救救耶！我要带，感觉好帅，帅吗？看得到吗？好像看不太到。你们的救救太小了，嗯，那么小还敢带出来啊？哦。臭兔子，躺下啦！吃我臭脚！我靠，两只，躺下！啊啊，他老婆来了！吓死！头发好少，还敢做坏事？对了，刚刚那个绿衣的那个兔子男，哎，这是他老婆。怎么样？怎么样啊？来呀、啊、来呀、啊！不服来战啊！哇塞！呜呼！哇，有点危险。太多只，一次打这么多只很危险，其实。妈哟！吓死我！我刚刚在干嘛？萝卜蹲是不是？天哪！我想要先去搬那个东西，我不管了，我要去搬，我要去搬。
不知道那个地方现在状况如何，就是电器行可以搬。不行，太危险。哦，会被包围哦，危险！太多了，太多了，太多只了，不好啊！而且我又想睡觉。我觉得有可能是我刚刚用警棍打僵尸的关系，发出太大的声音。棘手了。棘手，看一下你们的留言。苏建志说：“我一边出入不就好了？一定要两边啊！万一有一边被僵尸包围了，还可以从另外一边出入啊。”如果你只有留一个入口，被僵尸堵在外面，你就死定了。OK， 慢慢处理。我们待会要先回基地休息一下，力气都不够了，你看，这推不倒。不准起来。啊，天哪。哦，躺下啦。真难推。我踩双层不是盖的啊。啊。真不容易，可怕！先让他休息一下，我怕他待会又给我喘。哇、哦，心跳好快 ！Hello， 听到迷迷冒冒，平底锅说钝器发出的声音大约等于大喊的范围再小一点而已。
但是我不知道为什么在这个建筑物啊，它好像有些地方的声音会让楼下的僵尸也听到，像上次的第一集，我不是走这个铁的楼梯嘛，然后整个僵尸都直接跑进来这个地方一大堆。我就想说，是不是这种建筑物它的计算方式会有点不一样？地比较大，有可能会有回音。不知道是不是有这种设定，你知道吗？因为我依稀记得，好像先前在隧道的时候，战斗的声音好像听起来也不太一样，好有一点点在隧道里面的那种感觉，就是那种回音感。我想是不是官方有把这个东西设计进来咧？不知道哎。我们先让这角试试。天哪，那边有一只，我们想说要进去睡觉，结果你在那边打扰我啊，大姐，不是这样的吧？啊，让我睡觉，拜托，饶了我吧。喝口水就睡，舒服啊！睡一个好觉，我已经饿到开始撩血了，惨了，中度受伤，看要怎么办啊！完蛋了，昏昏的，我附近太多尸体，这就是为什么我想要睡在外面的原因，因为基地如果在那个外面的话，判定是室外，比较不会被这些尸体影响。不然我在室内同层楼，这些尸体会影响到我睡觉啊。待会就中毒了，屎，被尸臭味中毒。我要想办法拿到那些家具，赶快把我外面那个区域弄好。啊，对，这边办公室不知道可不可以用，但我不知道这个办公室里面会不会有很多僵尸。欸，没有耶，太好了，快快快快快快快，拿起来拿起来拿起来，吓死人，我就超怕的。待救不待救不，啊，终于走出来了。先放东西，太好了，我们这个安全基地完成第二个安全区了。只是我不知道会不会有僵尸跑到我这个区域里面，因为刚刚实在是太多僵尸，这个地方待会要巡逻一下，你知道吗？巡逻。冰箱有没有吃的？你说那个家具行吗？没有，那就是空的家具，展示用家具的。我要想办法去吃食物，到对面拿吃的。哇靠，这个僵尸好恶心哦，脸上都是番茄酱，到底是怎么吃的？大姐快点过来，阿嬷咧在那里，
哇，还有报纸，不错哦，开信刀，哦，啊，差点被他咬，吓死我！我刚刚滑鼠不小心滑掉，躺下，主厨。怎么那边在厨师啊？你这样看得我很饿哦。香烟呢？啊，我很饿哎，好想吃饭哦，怎么办？我要去拿吃的，不管了。走开，走开，走开，走开。食物，食物。太好了，太好了，拿到一些食物了。走起来，走起来。跑起来。这只在这里吵，难怪我这边每次经过那边都有声音，就是你在这里，气死人，气死我呀！啊，吓死我！拿到东西了，哇哦，蛮多的耶。终于可以吃饭了，我赶快吃饱，不然要死人了，被饿死。安全机制弄好，有退路之后，我就敢稍微冒险一点。现在有一些要冰的东西，我真的需要弄台冰箱回来基地这里放，而且两个基地都要放冰箱。万一有一个基地不能毁的话，另外一个基地还可以毁，还可以冰东西，两台冰箱，吃饱一点，有这些不错，啊，可以可以，啊，我这边的障碍物没有微波炉哦，哦有有有，哇塞，这咖啡机也可以煮东西，我第一次知道哎，哦不行。它虽然是微波炉的形状，但不能煮东西，要死人。空间太小了，是不是？只能放马克杯。你说说特调饮料的时候吗？之前都没有用过咖啡机。OK， 我们要想办法去弄那个冰箱回来。冰箱在哪里？诶，对对对对，那边有吗？办公室那里啊，刚才那个办公室好像有，是不是？看一下，有有有有一台。哦，而且里面还有食物耶，漂亮，太漂亮了，太重了，我要吃点东西。大哥，你怎么那么不容易吃饱啊？我可以吃饱了。有体力，我们就把东西冰起来。我可以冰到外面这里。我不知道我这边有没有僵尸入侵，我觉得可能要稍微巡视一下。
OK，没有，确保一下安全。OK，这边是安全的。楼上嘞，不知道有没有僵尸跑上去。爬这楼梯我很怕，因为每次爬这个楼梯都会引一堆僵尸从下面上来。OK，上面应该是没僵尸。安全起见，我们还是稍微都看看探探，整个都看过，确认没有。OK，确认。哎，等一下，哇哦！从那个玻璃窗那边看到僵尸。这上面还是随不要随便上去。哎呦，我从上面掉，我来干嘛？到屋顶那里，上面可以放鲫鱼桶，不错。我们先把东西冰起来吧，冰冷冻库。哎，不对，这里不能冰呢。突然想起来。这边它不会有电，忘记了，刚才就已经有试过了，所以我应该要到这里对吧？还要放进来，真是。我有垃圾桶，里面有蟑螂哎、欸，好棒哦、喔！之后就可以吃蟑螂。如果说真的没有食物的话，烹调蟑螂，世界末日的蛋白质。OK。而且还有一个空瓶，我可以装水，那就不用担心没水喝，该有的都有了，多棒啊！好，不要戴这个帽子了，突然觉得很蠢。戴个红色电子表在手上，对。看下面留言，平底锅说已经绝望到连黑色流星都要吃啦、很不错，这很营养好吗？对，我不知道为什么都没有什么养殖蟑螂模组之类的，我有找到就是昆虫串烧模组，就是你可以把昆虫串在竹签上面做成。BBQ 这样子，那个模组蛮有趣的，因为我们通常吃昆虫，不是人会心情不好嘛？但是如果你做成料理的话，心情就会变好。美味的那个昆虫 BBQ，很不错吧？听起来就是不错。Oh my god，有枪声呢，怎么办？我可能要避一下嘛，我觉得我还可以再去一次那个刚才那边，我想再拿一些食物，可是要先等那个枪声告一段落再说。哦，这边全部都是僵尸的尸味，昏昏的，我怕感冒哦，怎么办？身上都没东西。诶，对，这些家伙身上有钥匙。我外面那边不是有那个门没有？门没有办法开吗？是不是你有一只家伙身上就有那个钥匙？我刚怎么没想到？刚才应该要收集他们的钥匙才对。我明日保全居然都没有。对着百货公司所有的钥匙，可恶哎！还要这样收集别人钥匙，哦，在那边爬，
走，我吓死我！他头发突然变多，原来是戴帽子哦，吓死了！还有这种事情？啊！等一下，我靠，这只怎么衣服跟我穿的一样？好像。贝雷帽，我衣服我讲错的是我的外表跟我的造型很像，可能是我的远房亲戚嘛，变成僵尸远房亲。头发那么少还敢做坏事啊！头发那么少还敢做坏事、啊，变态呀、啊！吓死我！看一下你们的留言。平底锅说：“这宝钱迷糊上纲跟李洋洋第一天上班就碰上僵尸危机，可怜的宝钱。”我应该赶快去装水吧，都已经有水壶，还不去装水，到底在搞什么？搞什么飞机啊？不装水，想渴死是不是？好，抱歉，犯蠢了。哎，装水。不错。我不敢从另外一边，因为另外一边好像很多僵尸，我很怕我一走出来就被咬，就从这后面这边绕出来。来勘察一下，哦，在这里，躺下啦嘛，臭僵尸！哇，他没有耳朵了，吓死了，好惊悚。要去哪里？嘿嘿，大哥，大哥，大哥，拜托，你可要更新一下你的 GPS， 找不到我，这样不行哦，不专业。还有几只三只，三只还好。过来，过来，过来！大哥，大哥，过来！来啦，服装店，我们在这边决斗。我踩你鸡鸡，我踩你鸡鸡，我踩！我靠！我靠！这大哥鸡鸡怎么那么难踩爆啊？哎，两位。我想要赶快在过去那边拿食物，这前面那两只都不看我，是不是？是怎样发呆？在冥想是不是？哎哎哎，躺下啦，大哥！让你闻我的脚臭啊！来了来了，发呆两人组，原来刚才是在聚集 MP 是不是？咏唱时间。没想到僵尸也是需要咏唱的，是吧？哦，天哪，我开始累了，怎么办？去休息。我看一下我的鞋子是好的还是坏的。快坏了，该换鞋了。OK， 换好鞋了。我这次不想要因为鞋子坏掉而死，你知道吗？我刚刚那个脚啊被玻璃刺到，僵尸就直接冲上来，超可怕的。浣熊大哥，送你脚臭，送你脚臭，不错吗？
又有一个钥匙。送给你啊，这布鞋我拿走了，多准备一个布鞋总有好事。哦，这件看起来好像很好看耶，夏威夷衬衫我喜欢，可是是黑色的，有浅色的话就好。哎，对对，我还没有休息就想要走到前面，惨了，我这个混混的状态 很不妙，知道不能再靠近那些尸体，要保持距离，不然我真的会死了。平底锅说：“刚刚那是被晕眩，给你缓速时间。”刚才那只狐狸是戴手套，有戴手套吗？我看一下好了。刚那只在哪里啊？哦，在这边是不是？那个光头怎么那么笨？没有，他没戴手套啊！头发那么少，还敢做坏事？啊，光头，没有，他没有，他的手本来就是黑色，他的天蓝色，我们误会了。躺下阿嬷。OK， 我们又要 快要回到这个地方，终于。拿冰箱啊，还有这个，这都要拿。OK， 漂亮。我想拿一台大冰箱回家，可是算了，小冰箱就够了，不要逼迫自己。OK， 我现在有这些，先回基地，回去一趟，把它放在走廊那里。丢进去，OK， 先放这，这样子我待会就不用再到那个地方搬了，那边好危险哦。接下来就是把食物带回来吧，昏昏的，哇，楼下还有一大堆僵尸，哇，那边好像僵尸少了一点。我觉得好像可以过去那边再拿一些食物回来。现在有冰箱了，不用担心。哦，潜行又这样升级了，还好潜行升级对我来说有帮助，比较不会被僵尸发现。我发现走在这个中间啊，这两个白色的中间比较不会被楼下的僵尸发现，你知道吗？就是如果我太靠近旁边的话，就会被楼下发现。所以它这个设计其实就是有提醒玩家的意味。哦，天哪！
不要！都腐烂了，可恶！有龙虾，龙虾，龙虾！我要吃龙虾！龙虾！我在做封面的时候想说，不知道会不会有龙虾，你知道吗？想说就是做一个龙虾在封面，就是在心里许个愿，结果真的有龙虾一只，真的要吃龙虾啊！我要吃龙虾，小龙虾在哪？腐烂了啦！哟，烂死了，气死人！都好不容易找到一个龙虾啊，就给我腐烂嘞！气死！不要！又拿到一些食物了，可是不行了，我们要撤退了，不撤不行了，太危险了！跑起来，跑起来，跑起来，跑跑跑跑！我没机会选择。哇，僵尸摔下去，你没有看到吗？太精彩了，精彩画面一瞬间。休息一下，我现在炸废，不得不休息，没有选择。不要，大哥不要，有话好好说嘛，不要这样子，你们都是变态。转角甩掉他们，再坐在地上下下，一二三，起来，三秒钟，这样子有做到。我现在好困，怎么办？哇哦，超多！我想一下，我想一下，吃个牛肉干。哇，好多食物哦！我觉得这次的冒险算值得，虽然真的是蛮危险。躺下啦！踩不扁你。救命哦！等他过来，我想说要来这边搬一下隔板过去，把我的基地又弄完整。狗骗啊！再过来啊！再过来！我踩，臭家伙！我要搬这些东西回家，好多隔板，都搬一些走。休息一下，大废了，不能乱走。OK， 走。
OK， 放两个隔板在这，可以。想说看一下这间到底是怎么一回事。这间好像可以当我的基地耶，因为这边是出不去，打不破吧？对啊，它算是一个高围墙的范围。蛮棒的耶，觉得可以当基地。那僵尸是无法从这边进来的，这算是一个不错的空间。我上一回居然还把这边挡住，我应该是要直接把围墙挡在这边，这样这一整块都是我的了，对吧？棒！好棒！哎，这个也可以带走是吧？我们先带那个多点隔板走，带两个。哎，大哥。翻了，啊，OK，应该够。如果说这间办公室也围起来，这样我不知道空间更大。两个隔板放在这边，然后这个办公室这边有围啊。我会不会越来越贪心呢、啊？对啊，人都是贪心的，哎，就是这个世界就是这样，我们就是贪心。那就围到这里好了，让我空间比较大。好棒啊！这样子我还要再找一堆烤箱跟面包机。晚安，飞行熊猫。对，我要把东西冰起来，忘记了。冥想基地的事情都忘了冰东西。冷冻起来，保鲜。我们还剩下这三台，我想一下怎么弄。哦，现在我有点过重。好重，好重，好重。腰要断了，豪华咖啡机摆着，可以。哦，另外这边再放两个，这样子我这一块都是安全的了，啊，很不错吧？只剩下前面这边还没有找到障碍物可以挡，
很可惜。哦呦，躺下，还敢过来啊？怎么踩不扁你啊？怎么那么硬啊，大哥？很难踩、欸。我还需要一个隔板，隔板不够。我这边打算做两段式，就这边也是安全的，另外外面也是安全的。因为我不知道这边会不会生僵尸，你知道吗？它那个墙壁不知道算不算是不会生僵尸的墙。啊，对，我忘记这边。也要弄隔板才能过。看一下你们的留言。不冒险就不会有收获。平底锅说我是很龟的那种，一路盖无敌墙盖到目的地的那种。我是那种无视自己的负面状态一直玩下去的那种。但是如果说有很喘的状态会稍微休息一下，反正我现在在安全区就不用担心那些东西，你知道。我们稍微睡觉一下吧，现在这个状态是不会恢复那个耐力的。哎吧，还会啊，再累一点就不会恢复了。哦，有啦，这个已经耐力停止恢复了，对，我没记错，精疲力尽，睡觉。我要再出去搬些隔板回来。OK， 走。好了，我那个生病状态已经……啊，花豹女子，吓死我！啊！不要咬我，变态啊！变态，变态，变态！咬大便啊！咬咬什么啊？吓死我！哦，真是男子啊！不好意思，我把你认成女子。那僵尸在我基地干嘛？什么问题吗？我的基地有什么问题吗？对我的基地有什么不满的地方吗，大姐？哦哦，叫屁！哇，这家伙都腐烂了，好恐怖！哇，这个任务真的不简单哎，因为僵尸很多，完全不知道要杀多久才能把所有的僵尸都清掉。太热了，我们去搬东西吧，不免得可能会有一些僵尸。快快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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啊啊！不能搬了，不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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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我不能冒险，好危险！躺下了，差点被他冷。现在我要拿东西，怎么弄到放置？哦，好像有点太重了，先放这里。OK， 这样我这边就可以再放个可以通行出去的，旁边这边也要多放个。
可以，这边的跟另外一边的墙都弄好。OK， 把这围起来。刚刚有一只跑进去我那个屋子里了。哎，大哥，跑去哪了？没看到哎，跑到这里干嘛，大哥？在我家哎。啊！突然转头过来一下，我一跳。哦，手上还有一个钻戒，有钱人哦，不是一般的哦。我现在缺两个障碍物。稍微让他心情好一点嘛，他的烟瘾又发作。看一下你们留言，平底锅说难怪时不时就看你右边状态好几个红灯。小朋友不可以乱学哦！我这种不注重右边的状态的行为是很危险的，很容易会出事。呜呼！那边把我的衣服抓破，还好我的衣服够厚。警员的衣服是在说笑话的啊！OK， 我这地方怎么那么多姜会来啊？好想要找电视哦、啊，那电器行都没电视，但没有别的地方有电视。吓一跳！我的人物很热哎，怎么办？22度还热。躺下。臭僵尸，臭僵尸！你身上什么好东西？又有一个手叉哎，还有钥匙。9个钥匙，我觉得我还可以再去拿一些食物。我想要把那边那间漏电给掏空，是今天的目标。这样就暂时不用担心食物的问题。没解冻，我刚刚想说带冷冻的出来，等到我肚子很饿的时候就刚好解冻，结果还没有完全解冻我就饿了，伤脑筋。过来过来过来，我在这哦，一只一只处理啊。
螃蟹啦，臭僵尸。OK， 后面那只都没有看到我，我可以慢慢处理他们。这服装店好的地方就在于它好多柜子，我可以跟他们玩躲猫猫、捉迷藏。哇，来不及打，可恶。OK， 呜呼，啊！不要起来，不准起来！那个还在摸墙啊，大姐，不要在那摸墙好吗？本馆的墙这样子都被人弄脏了。哦，运动鞋穿，随时换鞋，以免脚趾受伤。OK。我们床都被你弄脏了，大哥！我踩，臭！这大哥身上什么都没带。OK， 有一只僵尸。啊！哦，我口渴了，过去吗？我觉得要先撤回去一下，装个水。我们回去装水。看一下你们留言。平底锅说：“这么没人性的玩法，我也是没资格说什么。毕竟我是以死亡为战斗方式的，物尽其用型。反正玩得开心最重要了，大家都可以有自己的玩法。游戏嘛，很自由。”OK， 我们应该可以过去那边拿食物。我觉得这一带可能已经被我清的差不多了耶。我真的话不要说太早，待会有一大堆出来就叉塞。等一下，我怎么又听到僵尸的声音？前面呢，阿嬷在那里了。阿嬷不要，阿嬷不要，踩到踩到，啊，差点被阿嬷咬，吓死我！前后夹杀，哎，这些阿嬷好阴险。哇、哦，那个阿嬷怎么走那么快？天哪！平常都常在竞走，啊，跟他们打带跑，拉开距离，拉开距离，躺下啦嘛，先处理一只。啊，会被抓脚，我不要，好变态。可我没有长盾器，打不远。
先处理掉这只。好，处理掉。可恶，这个鳟鱼跟龙虾不能吃了。我找到碗，你要烹饪等级到七级才有办法吃。哦，漂亮！我靠，那个男的在那摸墙啊，变态哦！怎么那么变态啊？先把牛肉干拿了，脱水肉干。我的人物已经饿到不行啊！终于有食物可吃了。嗯，这里又有个牛肉干，好棒哦！刚好二楼这边有食物，天堂啊！谁让打扰我进食的啊，大哥？没被踩过蛋蛋是不是？我踩，我踩，这蛋蛋怎么那么硬？铁蛋呢？天哪，怎么那么硬？踩不破啦！我靠，这个可能要练什么神功之类的。那之前不是新闻有演那个什么神功，掉一个什么很重的东西在那里，难怪那么难踩破。像铁蛋一样硬。有没有食物啊？这里好像都被我拿的差不多了。看一下这边有没有，就是漏网之鱼。变质的，我觉得稍微可以留下。变质，我可以用碗来处理。在哪里？等一下。放在这里，刚切换切得太快了，腐烂了，要等到我七级才有办法弄，那不考虑了。OK， 太好了，食物。哦，这里也有哎。哦，虾子，虽然不是龙虾，但是至少有海鲜，海陆通吃了我。人生就是这样啊，世界末日货架上食物就随便我拿，好爽啊。我把这边通通都掏空。哦，牛肉干。还有吗？你的会不会有掏空？我在想后面这边会不会有储藏的冰箱？啊，有！太好了！拜托有龙虾，我求你！我要龙虾！有没有龙虾？鲑鱼？龙虾？龙虾？龙虾？龙？哎呦，我没有龙虾，龙虾真的很稀有。啊啊！厨师来了！哦，没有一个头戴内裤的男子，头戴内裤怎么会有这种？而且他都烂掉，好恐怖，好恶心啊！好多食物哇！我真的不止一个冰箱，我觉得一个冰箱不够用哎，太重了，我觉得要分两趟来，吃一下香肠。过重，吃点东西看可不可以增加我的负重。哦呦，有负重回来了。我靠，这大哥肚子上面放那个剪刀，有钱人的时尚我真的不懂。先不要吃好，我怕不小心让自己太胖。出来看一下旁边这里有什么好了。哇，一些刀具，还有漂白剂，好危险的东西哦。
我应该要把漂白剂里面的水倒掉，然后把那个当成水壶用。可以，装满，这样子我就可以装的比较多水出门，棒棒的。欸对，火腿还可以切片，忘记了，有厨房刀就可以了，好吃。哦，吃饱的感觉真好，我们前几集都是差点饿死耶，这一集很顺利哦，不错吧？吃饱喝足，好，我们先回到基地，把这些东西冰冰吧。太好了，太好了，不容易啊！今天这一集，我要再稍微吃点东西，那负重又不够。OK， 欸，我这间没有冰箱是不是？我还没有搬冰箱回来啊，哦，我以为已经搬回来这里了。哦，我还要再搬冰到另外一边是吧？可恶！火腿辫子哦，没有，这个火腿刚刚就是辫子，哇塞！我想说怎么那么快，吓一跳。好多，全部都冷冻起来，可以放久一点。啊，空间不够，啊，可恶！我还想要再去搬一个小冰箱，放在另外一边的基地冰食物。毕竟已经有那么多食物了，那应该要多冰一点才对吧？赶快冰冰，拿一拿冰到另外一边。哇，这小冰箱真的好方便，又轻又好用。虽然说只能冰一点点东西，但也够了吧？哇，好重！吃饱一点。我们赶快回基地休息。这角色他已经累了，又喘又累，又是过重，很不行，很烫啊，太重了，真的。我到现在连个包包都没拿到呢，不太乐观。怎么办？现在过重了，把这个辫子丢掉了。先把肉干丢地上好了，反正也不会坏掉。太重了，我都驼背了，这些东西。可恶，吃点东西。OK， 饱食度。很香。放在这里好了，这样我就可以冰了。好耶！我们今天食物的问题算是暂时解决了，可以吃一段时间。下一集来继续清僵尸，还有背包的问题要解决啊！知道这百货公司没有卖背包的地方就是了。希望啊，希望有一个卖背包的地方可以让我
不用担心背包的问题。剩下来冰冰，还有床的问题啊，问题要解决。睡椅子上真的很困难，难的话我像睡床或是睡类似帐篷的地方。太好了啊！看下面留言，这一说漂白剂会比威士忌的瓶子装更多吗？威士忌是装最多的啊，威士忌。白酒的瓶子也装的蛮多的，嗯。CP 值最高的话就是威士忌的瓶子，嗯，漂白水也是不错，但是我又没有威士忌的瓶子，所以看到漂白水的瓶子就拿。我两种都带，一般的水瓶跟漂白水的瓶子。我们先让他睡觉吧。威士忌的瓶子超棒，超塞，在一堆尸体旁边睡觉，昏昏的。哇，在这边看书很大胆哦，结果把僵尸杀的差不多，我才敢这样做。不然谁敢啊？吓都吓死了。我们这一排应该都干净了吧？要再继续往前吗？还是要……嗯，我想想看，好像还要再稍微布局一下我的安全基地。我想要在这边再弄一排那个栅栏，因为万一有一大群僵尸看到我，对不对？然后跑到这边的时候，他们在翻这个时候就可以赶快从这边绕出去，他们就会卡在这里。然后我这边可能也要用，要先布局一下我的安全，因为今天目标是安全基地嘛，还有食物，就先把这两件事情解决，我们再看下一集，还是待会再稍微到别的地方看一下。探索探索，哦，这个十字的这边就挡东西，我不要拿，拿这种就好，我不要拿十字的，哦。不要理他，不要理他，不要理他。这是最后一个吗？剩下的都是十字的 ，L 型的那种。OK。欸，这边还有一个耶，它上面有放个垃圾桶。我现在已经有点过重了。啊，还有死老鼠，好恶心。我这边搬东西，你这边打扰我大姐。这边施工中，请勿打扰，没看到吗？啊，操塞，他是这个的，很可惜。好了，我已经拿够多了，都已经六个了，是。不要再贪心了，那么贪心。
回去这里放。这样够吗？好像不太够耶。应该不太够耶。还剩下几个？两个耶。两个好像可以。里面只要两个就好了。放在这里。OK， 好，这样就暂时解决掉一些问题。我逃跑的动线都已经规划好了，给自己留个后路。现在唯一最可惜就是少了两个家具可以挡在这边，微波炉不够，昏昏的。好，我们先处理掉那些负面状态吧。看个报纸，然后身上的水甩一甩，都是汗水。我顺便看一下你们留言。平底锅说，那正方形垃圾桶容量很大，可以拿来清理尸体，但要搬动的话需要撬棍。我没有撬棍，不然就带了。容量最大的垃圾桶是那个汉堡店，晚修汉堡店的那个垃圾桶，重量轻，容量也大，又好搬。欸，我的饱食度，哎呀，早该带一些食物出门了。你要带一些牛肉干耶，火腿片也带着好了，先把有保存期限的吃一吃。 OK， 诶，等一下，刚是看到了什么东西？哦，看错了，我以为有看到什么嘞。认错了，喂，冷冻，好，我们继续前进吧。看一下左侧，哦，左边还有那种手扶梯，我还想要从哪边走会比较好。前面也都是手扶梯，也挺危险的哦。右边很多僵尸，先往前走看看好了。我想要看一下这边有什么，可是那个手扶梯不知道会不会吸引僵尸上来。要从这里吗？还是我把这一排看了？对啊，然后把这一排看了好了。先不要让手扶梯那边僵尸看到，因为我不知道楼下到底有几只，万一很多只我就抓塞。欸，这边有讯号，该不会是有电视吧？电视 ，Oh my god， 天哪，好多哦！我真需要电视，我才说需要电视的说。可是这里僵尸有点多，要小心一点，拉开距离。过来过来，我踩我踩，躺下大哥，没蛋蛋没蛋蛋，我搬踩爆。我踩，不准起来不准起来，不准起来！光头，头发那么少还敢做坏事啊！
啊？电视好多台哦，那里是电器店哦，还有卖鞋子，好多鞋子，穿不完的鞋子。搬两台走就跑，我觉得我要搬两台走，但是会不会太重？不行啊，太重了，而且僵尸好多，我没办法好好的搬，我们要清洁一下，把僵尸稍微清掉一些再来搬吧。太好了。啊！吓死人！哦，三连打，好棒！躺下绿男，哇，这男的力气怎么那么大？我要专心推倒他。啊！还好我闪得快，我刚整个肾上腺素都发了哎、欸！先处理一下我的那个负面状态。我很热，好，把衣服脱掉，这样比较凉爽。红色狐狸啊！一只，哇、哦，刺激哦！看到电塞没办法搬了，真不容易。然后搬电视回家，我想搬电视回家，又饿了。后面应该没有吧 ？OK， 后面没有。白，笨蛋，跑到呀的。哦呀！哦！哇塞，没注意到呢。啊！拉开距离，拉开距离。啊！不要！不行，不行，不行，不行！要拉开距离了。啊！没打到，我手太短了，太好笑了，短手男。我们先拉开距离，现在状况不太乐观。休息一下，那个炸飞状态不是开玩笑的。OK， 炸飞状态解决了。拉开距离，拉开距离。哦，不准起来！起来什么啊？永远都不准起来！哦，这个很帅哦，飞行眼镜，我觉得很蛮有那个 sense 的。我戴上去一定很帅，可是我的角色有近视，戴那个我就死定了。在家里可以戴啊，回到安全基地的时候再戴就好了。每个人都有飞行梦嘛。好，我们先休息一下。OK， 解决掉炸飞的问题，我们再继续探索。我一定要把电视带回家，把我们这个安全基地给完成。
只要再带两台电视就 over 了。没想到电器行那边那么多僵尸，刚好在病毒爆发的时候，很多人想要买电器，是不是？哦呦，哦，还有好多，我以为我已经清完了，结果还一大堆，到底。我那边有楼梯啦，他们从那边上来的啦。啊！被包围了，不要！电视，电视，电视！不行，电视太重，我不敢拿，怕待会影响到我战斗能力，就嗝屁了。处理掉一只，我不知道后面这边有没有僵尸，要稍微看一下。我不想要被背后打，你知道吗 ？OK， 这边是安全的，可以安心的把背后靠在这个漏电了。啊！不行不行。绕开，绕开，绕开，拉开距离。我要把电视搬回家，你们就在这边吧。哼，假赛了。屁啦，一大堆哦。可以搬吗？现在，现在，现在就搬。不行，不行，我太贪心了，不行。僵尸都还在这，我在那边搬什么？都已经活下来了，不要冒险。好多，我想想看要怎么处理。笨蛋。哼，假赛了！哦，我在这啊，笨蛋，笨蛋！啊啊，差赛！看，白痴哦，我没有注意到那边有窗户，不知道有没有被咬伤啊？咬伤就死了，咬伤，投胎，太白痴了，被自己蠢死，死了！哎呦，都活到这边了，失败，失败！啊，那我们今天就先玩到这边吧，不错了。被咬伤已经中尸毒了，活不下去了，可恶！好可惜哦，太嘲讽的报应。真可惜哇，杀了178只僵尸，很不错。好啦，那我们今天就先玩到这边吧，下一次再继续挑战啊，这个系列到底能不能把这间百货公司的僵尸都给杀完呢？那如果说大家对这个地图有兴趣的话，可以到我的 Facebook 或是推特直播通知的底下，我就有分享这张地图了。嗯，这个挑战就是，输了之后再重新开始，这样子就是我那个档案你们就可以多备份几个挑战挑战。嗯，啊，就先这样子啦，大家晚安，拜拜。已经凌晨2点了哦，玩好久了，今天只死2次了，第一次是前面那一只嘛，第二次是这一只，2只不错了。
比之前进步了，之前死了好几只，之前好像死了 五只嘛，一次直播死了五只，这次才死两只，而且两次都活得不错，都有安全基地，都是被我自己蠢死了。晚安晚安，大家晚安，拜拜，下次再挑战。